的女儿，光与石兽。第六章，噩梦会成真吗？三。两个星期后的周末，小光很期待地跟他妈妈坐上了公车。他们从家里坐到终点站小雨的中学，然后再坐回家。坐在这里看得比较清楚。坐在公车驾驶后右边第一排座椅上的玉环对坐在他左旁的小光说，妈妈，总共有几站啊？要坐多久啊？小光兴奋地问。从我们家到终点站有十站，差不多45分钟到一小时左右。车子缓缓地驶着。妈妈，你注意到右边的站牌是否有杂货店？小光手指向右边的窗户，那谨慎又严肃的样子好似一副要备战般。我看左边的。小光如此专注认真的表情，玉环为他女儿这份努力感到骄傲，但也为他的执着感到担心。万一找不到，或是这单纯就是一个梦呢？他握住了正拿着笔纸的小光手臂，肯定地点着头。小光，妈妈一定会努力找的。小光点着头，谢谢妈妈。他的语气沉着有力。第一个车站过了，没有杂货店。第二站到了。小光，右边站牌有杂货店。玉环一手指着右边窗户，小光马上站起来。可是公车很快地开了过去，他回头努力查看房子的一边，可惜看不到正面。他皱着眉头坐下来，记下了站牌名。怎么了？玉环问。车子开太快了，我看得不是很清楚。小光有点失望地说。但我已经记下站名，等我们回程时可以再看一次。玉环微笑地鼓励着，没关系，回程时妈妈帮你。小光也不放弃地点着头。他继续问，你想想，除了杂货店，还有没有什么其他的房子，还是树木在旁边？小光想了一下说，我记得还有树在后面，但没有看到有其他房子。玉环用力地点着头，好，妈妈会仔细看的。这时车子到了第三站，小光站起，他快速地左右查看了一下车窗外，但都没有看到杂货店。到第四站快到的时候，在左边车窗外，小光看到一间很大的店。妈妈，那是杂货店吗？他手向左指，连往右边的妈妈看去。妈妈马上往左边的窗外看去，看起来是。她边看边说，但是看起来比一般的杂货店还要大，而且很新。看着那间有着透明玻璃墙及大玻璃门的大店，小光一直觉得好像在哪看过的样子。玉环站起，走到左前方正在开车的男人后问，司机先生，请问这是新开的杂货店吗？坐在驾驶座上的司机迅速地看了玉环一眼，说，这件事新开几个月的超商，比我们一般的杂货店可多了很多东西，生意可好了，每天啊都有很多这附近的小学生去买东西，而且里面还有冷气呢。他开心地介绍这间在这附近十几个村落内开的第一间超商。哦，谢谢。玉环微笑地对司机点着头，司机也对他微笑地点了个下巴。玉环走到小光旁说，这超商啊看起来很漂亮，前面都是玻璃墙，很清楚可以看到里面卖的东西。妈妈，这里是不是就在我们小学的本部附近啊？小光问。是的，你记忆很好哦。玉环笑着，你一年级新生报到，我们就是来这里的校本部。
我就觉得面熟。小光也笑着，可是那个超商是新开的，为什么好像有见过一样？他抓了抓头，努力地想着。玉环在小光身旁坐下，凑近了小光的耳朵，小声地讲：是吗？是不是你之前有偷飞来过啊？小光惊讶的双眼看向他。妈妈，没有，我没有飞来过。他摇摇头，声音有些高亢。他心想，在那么高的天空上，怎么可能看得清楚这间超商长什么样子？但也许他真的飞来这边过。他困惑地蹙起眉头。玉环食指比在嘴上，他快速地巡视了一下前后左右，没有就好。到了第五站、第六站、第七站都没有杂货店。妈妈，都不是。小光有些气馁地沉下脸，两边嘴角往下压去。没有关系，到终点站还有三站。玉环鼓励地拍了拍他的肩膀。小光深吸了口气，提起精神地说：嗯，也是。玉环抱住了小光的肩膀。而且啊，终点站是小雨所读的中学，以后也是你要去读的学校，我们可以顺便去看看啊。小光那双失望的眼忽然亮了起来。对哦，我一直很想去看小雨哥哥的中学。他满脸期待地笑着。车子慢慢地在站牌边停了下来。第八站的左边站牌有一个小杂货店，但后面都只是房子，没有树。第九站没有杂货店。到了第十站终点站，所有的车上乘客都下了车。小光叹了口气。小光，会不会渴啊？玉环问。小光轻轻地摇着头。我不渴。他接着问，妈妈，我们去看看中校的校区好吗？玉环点着头，好啊，就在前面山边。他指着前方的一栋很整齐的灰色三层楼建筑，每一层有八间教室的学校。看着大大的建筑物，加上他前面那个比他小学还要大的操场，小光惊喜地张大了眼。哇，好大哦！他牵起了妈妈的手往前走去。他数着三层楼的教室，满脸兴奋地看着他妈妈。以后我也要来这里上课，那么多教室一定很多人来读哦。他好奇地问，手擦了擦额头上的汗。玉环点着头，对呀，这附近啊，十几个村子的小学生毕业后都来这边读中学。他们走到了校门口，可是大门却锁着。啊，妈妈忘了，周末学校的门应该都是没开的。玉环感到抱歉地看着她流了满头大汗的女儿。妈妈，没关系啊，反正再过两年我就会来念了。小光微笑着。玉环拿出包包里的手帕，擦了擦小光脸上的汗。初秋了，还是那么热哦。那妈妈，请你吃冰棒好了。小光开心地点点头。嗯。他们走到公车站旁的冰店，玉环进到店里点冰，而小光则站在玻璃门前等着。看着玻璃镜子上的自己，小光突然觉得自己长高了。一直期待能赶快长高的他，好高兴地跑去跟拿着冰棒的妈妈低声地说：妈妈，我好像长高了。真的吗？玉环笑着。小光马上把他拉到玻璃门前，你看是不是有长高？他兴奋地比着玻璃上的自己。玉环看了看玻璃镜上的小光和自己，哎，妈妈好像也长高了哦。她笑了笑，把手中的冰棒递给小光。小光看了玻璃镜上的妈妈，又看了一下站在她旁边的妈妈。嗯，真的耶，好像有耶。她仔细地观察了一下，皱起了额头。可是好像玻璃镜子里的比较高哦。她疑惑地看着玻璃镜上的妈妈。玉环又笑了笑。那是因为啊，有些玻璃镜会让人看起来比较高。小光的脸马上沉了下来。哦，我还以为我长高了。
他失望地舔着手中的冰棒。玉环轻轻地拍了拍他的肩膀，微笑地鼓励着：你才11岁，不要担心，你会再长高。小光这时才露出笑容，他点着下巴：嗯，快吃，冰要融化了。玉环也笑着。吃完冰，他们买了一些家用品后，便乘上回家的公车。到站下车后，玉环问低着头的小光：所以前一站也不是吗？小光抬起头，有些失望的点点头。他鼓舞地握住了小光的手臂：没关系，下星期我们再去找，不要难过。妈妈刚才啊，买了糯米，明天我做粿给你吃。听到有他最爱的食物，小光泄气的脸马上有了精神。贵哦，谢谢妈妈。他开心的笑着。过了一星期后的周末，小光跟玉环从家里坐公车到他的发车总站，又坐回来。他们经过双十，但那家杂货店后面有很多房子，所以也不是小光梦里的那一间。接下来的一星期，沮丧的小光担心着急着要怎么救阿杰呢？他试着静下心来冥想，看是否有办法看清楚梦里的景象，可是却一直看到那个大卡车要撞过来的画面。他试了好几次，还是没有办法让他担忧的心静下来。如果法杖仙女在就好了。他想，下一次一定要问姨婆，法簪仙女去哪里了。小光，我不在，你很想我。坐在大石头上的小雨逗着坐在一旁闷闷不乐的小光。小光翻了个白眼，反问：我很想你？小雨一副很自信的点着头：对啊，要不然我们从一见面到现在，你都没有笑容。要不就是你不想看到我。他假装不开心地往前方海面上看去。小光有些诧异地看着生气的小雨。我，他轻拉了拉小雨的衣角。不是啦，我没有不想看到你了，我只是心情有点烦。他说着低下了头。小雨回过头关心地问：怎样，是有人欺负你吗？但是你现在不是班长吗？是谁敢欺负你呢？小光抬起了头。没有人欺负我，我只是……他不知如何说起的咬着下嘴唇。只是什么？说啊。小雨边说脸边凑近小光的脸，直到他们的鼻子都快碰到了。他两个大黑眼球挤到眼头，一副斗鸡眼的盯着小光。你靠那么近，我怎么说？小光用手推着小雨的脸。干嘛还装透气眼啊？他噗嗤地笑了出来。你看，这样笑才可爱嘛。小雨摸了摸小光的头，笑着。所以告诉我，是什么事让你翻心的？他一脸认真。小光吸了口气后说：好吧。他表情严肃地看着他。但是我先说，你不可以笑我，也不可以说我想太多哦。是的，班长。小雨举起四根手指在眉尾向他敬礼。小光笑了笑，便开始把梦到阿杰出意外的梦及跟他妈妈坐公车去找公车站牌及杂货店的事全告诉了小雨。你妈妈真好哦，还陪你去找。小雨惊讶着。要是我妈，一定说我做太多梦了。所以你真的觉得只是一个梦而已，不会成真？小光握住了他的手臂，满脸认真。我的梦啊，都没有成真过，但是你的梦有啊。像几年前月亮指引你水的事。小雨抓了抓额头。所以，他努力地思考着。所以你相信对不对？小光高兴地紧紧握住了他的手臂。那我要怎么样才能找到那个站牌？他很期待地看着他。小光，我不知道你的梦会不会成真，但很明显的是这个梦已经把你搞得很紧张了。小雨反握住了小光的手。如果一直找不到这个站牌，你要怎么办？继续一直找吗？
他关心的双眼落在小光啊执着的脸上。小光大力的点着头，对，我会继续找。他的口气坚决。那找多久？去哪里找？我……小光的脸沉了下去。我现在也不知道。他一脸茫然的。小雨想了想说，不如你多花一些时间陪阿杰。他一手揽住了小光的肩膀，这样你就会知道他什么时候去搭公车，那你就可以陪他去，或是他的家人陪他去，这样会不会比你一直去找的好啊？小光轻点着头，我看现在也只好这样做了。他叹了口气，丧气地垂下了肩膀。我真的不知道要去哪里找我梦里的公车站牌。小雨拍了拍他的肩膀，好了，提起精神，都还没帮到人，自己就先没力了。他笑着。小光抬起了下巴，谁说我没力，我们来比赛跳石头啊。他很自信地站了起来，往右边的石头去跳去。小雨马上站了起来，小光慢一点，他喊着，小心一点，真是疯丫头你。小光回头大声地说，来追我啊，你不是说我没力。他开心地跳着石头，小雨跟着跳上了右边的石头。看着脚步如此轻盈的小光，他大声问，你告诉我喝羊奶才可以跳得远跳得快，我都喝了几年了，除了长高外也没有跳得比较快，所以你到底吃了什么？什么？你说什么？听不到。小光假装没听见的大喊，他轻快地跳过一个又一个石头，越跳越远。